介绍一下这个新款的这个字具，这两个头呢是 PC 模式这个 PC 电源主输入，要插满两个头啊，因为功率比较大。然后这个呢是接到这个脚踩开关的，一踩的话就会有电输到主输出夹子上面去。这边这个是外部的一个串口的一个信号输入，靠近夹子这边的，靠近这边的是 D， 然后这边的话是一个 R 叉输入。然后这两个开关呢是档位的一个切换，我们打到这个是开关1，这个是开关2，开关1打到1档，开关2打到2档是3201，打到3档，现在这个就是3档，就是3202，然后开关1打到2档，开关2打到1档就是3203。开关2打到3档的话就是3204，然后下面做测试的一个板子是3201的，我们要达到3201，1、2，这个就是3201的档位。这个是接到电脑上面的 USB 口的，这个是 Type C 的一个接口，这个是它的串口输出。接到电脑上面可以看它打印的一些信息。这个头呢是原装电源的那个接到控制板的那个6pin头，插到这里来。这个就是 I/O 口，要看你的算力板是哪一种 I/O 口就选择哪一种。这个也是 I/O 口，一般1066 Pro。新款的跟那个11系列、1246啊、12系列全部都是这种接口的了。这上面这种接口还是很少。这个数码管代表的就是 PC 电源这边输入的电压是多少伏。我们输入是12伏的，就是12伏。然后这下面这个 LED 灯呢，这个有几种状态。第一种呢就是蓝色或者白色，代表的是这个主输出是有电的。有亮这种颜色的话，就是主输出夹子上面是有电；如果没有亮的话，它就是没有电的。这个是 PC 模式的一个切换开关。PC 模式下面有两种模式，一种是测量模式。测量模式呢，我们是按下去的，现在是打上来嘛，我们把它按下去就是测量模式，一踩这个夹子就会有电，并且不会触发这个测试。正常信号上面呢，它会 C 信号跟 CL 的那个 CK 啊、CL 的 K 啊，这个信号是有发送的，连续发送，我们方便测量。电压大概是在 0.9 伏左右，打上来的话就是进入这个正常测试模式。我们一踩的话，这个字具就会一踩这个开关，这个脚踩开关，它就会自动进入这个正常测试模式。然后它的电的话不会马上就会过来，它要延迟电才会过来。然后测完了之后呢，它又会关电。这个红色的这个按钮呢，就是我们用原装电源去测试的时候按了这个测试，其他的这个 PC 模式就没有用嘛，对吧？原装电源这个模式呢，我们一般是使用在这个机器上面，我们不用把这个算力板这些东西全部拆出来嘛，就用它原装的那个导电条，原装的电源给它供电，我们只需要把插到控制板这个6pin头，把它给拔出来，插到字具这个接口上面去，然后就把排线接到你要测的那个算力板就可以了。等开机之后呢，就按这个启动测试，它就会测试的了。
就是这样。PC 模式呢，我们一般都是使用在这个正常维修的情况下，算力板是拆出来的情况下，就像这样的。我们这个算力板，看算力板型号呢，可以在这个位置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芯片，看到没有 ？A3201，这边是负极，这个就是 I/O 口嘛，排线接口嘛，这个就是正极。千万不能接错哦！如果说正负反接的话，还蛮严重的。有的时候只是单纯的烧一下字距，把这个高压隔离芯片给烧了，或者说把这个升压这些东西给烧了，严重的会把整个板子那些1.8伏啊、0.75伏啊全部给烧掉。到时候修的话，这个工就会非常的大，稍不小心的话，可能就会导致板子报废。然后负极如果虚接的话，很有可能导致会烧排线、烧字距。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安装连接，一定要小心。做多了、做熟了，它这个习惯呢，自然也就正了，它就不会存在这种问题。好，我们电脑上面只要插上这个 Type C 这个接口呢，我们再进入到这个设备管理器。设备管理器上面就有 COM 几，我这个是 COM 5。一般情况下呢，Win7要装驱动，要安装驱动才会识别出来，如果没有装驱动是没有的。Win10啊、Win11啊，这些的话它会自动安装的一个驱动。然后我们现在先把它给连上。我们这个是 COM 5连接，这个软件只要是串口软件都能用。我们这个波特利是115200，只要是串口软件都能用的。你比如说修蚂蚁、修伊比特、修神马用的那个软件也可以用的，看你会不会连接了。好，现在我给这个字距通上电，你看一通电一开机之后呢，这个就有一个12.2伏，这个是我们 PC 上面的一个电压。按一下这两边都可以，它切换那个测试界面。我们采这个，现在这是正常的一个 PC 测试模式，这个开关是打上来的，夹子这边也是夹好的，没有错误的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测试。一踩下去已经踩了，因为不是原装电源，它就会显示 fail。绿色的灯。我下面没有给你们看到灯，我重新关机再开机看一下。开机这个红灯会先闪，页面切换过来。启动测试，刚开始是蓝灯，第一次测试的时候是蓝灯，现在变成白灯了。测试完了变成绿灯，已经关电了。白灯、蓝灯都是主输出带电，如果是绿灯或者红灯，它都是不带电的。好，现在我们再重新来一次，是不关电的，它这个就是白灯。好，启动测试，这边就开始跑了。你看，就是白灯，然后就有测试结果这些信息。好，说一下这个测量模式。我们正常的话，你踩下去它不会立马有电的嘛，我们按下去就是一个测量模式。测量模式一踩就会有电，而且不会触发一个输出。你看现在我一踩它就变灯，然后它不会触发这个测试，踩它白色，松踩松，它立马就会变灯，而且它不会触发测试。我们打上来正常测试的一个模式的话，就是你一踩它不会立马就会触发，
一踩它不会立马就会供电，它是先触发测试，延时出电，测完了之后再关电。好，现在我给你再重新来一次，给你们再示范一下。踩，启动测试，这个灯没变，好，变了，来电了，然后测试结果就出来了，出来结果关电了，就变成绿灯，就是这样。我们使用这个原装电源去测试的时候呢，这个按钮是没有用的。这个灯呢，就只有红灯跟绿灯是有效的，白灯跟蓝灯都是没有用的。白灯跟蓝灯呢，只是在 PC 模式上面去有用，然后这边这些都是没有用的。就这个你可以连接到手机 OTG 上面安装那个软件去看它的窗口信息，或者说用电脑上面去看。原装电源就只有这个。这个是接到原装电源上面去，然后供电呢从原装电源那边接到算力板上面的。一般在原机器上面的话，它是有导电条的，导电条。这个就是刚刚测试的一 log， 我们把它往上拉。解释一下这个 log A3201。A3201， 然后测试之后呢，它就会开电。如果是在原装电源模式的话，它这个就会开电的了，因为它是通过指令去开电的，它就不会存在这个 fail 的情况。用 PC 模式的话 ，PC 模式它就会出现 fail 的情况。5次之后呢，如果还没有电的话，它就会执行下一步。下一步就是看芯片正不正常，正常的话它就把信息报出来，不正常的话它就直接显示是零芯片，或者说无芯片。然后120个，我们这个芯片数量呢是120个，这个具体要看你的板型号的。错误是0个，并数是0，这个并数呢在这个算力板后面有个条码。最后一位数字就是指它的并数。并数有错误的话，只是单并数的错误的话，并不影响这个功能。1个2个错误是没有关系的。然后温度，整个板子哪个芯片状态的温度全部都列出来了。电压，这个电压指的是核心电压。就是它的一个主供电拉下来的，286是0.28伏，0.286伏，0.285伏，0.286伏。主要参考的话就是参考这个温度、电压、芯片数量就可以了，一般情况下都是参考这几个就可以得到结果的了。好。